大家好，我是打呼。今天的影片呢，想要来跟大家一起化个妆聊聊天，因为我想说还蛮久没有跟大家一起聊天了，然后想说，那就来吧。然后因为现在外面的雨像倒的一样，雨超大，我不确定雨声有没有收进去，因为明天好像有台风吧，所以那我们就先来上妆吧。我刚刚已经擦好防晒了，我用露得清的这一款。那我现在要先来遮瑕，我要用 MAC 的这个遮瑕盘。今天主要想要来跟大家聊聊天，是因为我觉得今年，我自己改变蛮多的，因为在今年上半年的时候，我已经忘记是几月，好像是4、5月的时候吧，我就是得了一个叫做眩晕症的病，然后那个病跟那种什么晕眩症，有一个病叫做晕眩症，然后有一个病叫做眩晕症。我得的是眩晕症，晕眩症就是比较像你可能贫血，蹲下再站起来，然后会有一段时间是晕的，那个是晕眩症，但我得的是眩晕症。然后眩晕症它其实就是你没有办法好好睡觉，因为你在翻身的过程中，你会觉得天旋地转，然后也没有办法下床走路，然后你会变得只要一很晕，你就会想要吐这样子。然后当时那一天，我就是一早起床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天哪，我今天没有办法去上班。然后包含我翻身，我要在床边吐的时候，我就是整个天旋地转，然后吐得更夸张。我连走去看医生都是我妈妈扶着我，然后我在那个路上也是拿着塑胶袋在狂吐。然后因为那一阵子很流行那个好像叫做诺罗病毒吧，就是跟我的症状蛮像的，好像会一直吐啊什么的。然后那个医生因为那时候还没有看到我，然后他就一直听到我在吐了，他就叫我妈妈不要碰我的呕吐物，因为那个是会传染的。那时候我就是躺在床上躺了大概2个礼拜吧，才慢慢的恢复健康。因为躺在床上的时候真的没有办法好好的睡觉，你就是你只能正躺，如果你翻身的话，就是你整个世界都在旋转这样子。但其实眩晕症它其实吃药什么的，它的帮助都没有那么大。眩晕症最主要就是要睡觉，所以那时候我大概躺在床上大概2、3个礼拜的时间吧，我就是一直都在睡觉，因为它真的不像什么你可能发烧或者是生病很不舒服的时候，你还可以追剧什么的。我那时候完全没有办法，就是一醒来就是房间都黑黑的，然后什么事都没有办法做，就连去上厕所什么都很困难。我现在已经完全康复了，但是因为眩晕症它随时都会复发，然后我身边就是要备着眩晕症的药。其实非常非常害怕眩晕症复发，因为我觉得眩晕症是我活到现在得过最严重的病。以前可能有进医院住院什么的，但是我觉得都没有眩晕症还要严重。那眩晕症其实为什么会得到也不知道，因为它就是突如其来就来了，所以一点点那种可能像肠胃炎，你可能前面会先拉肚子、呕吐那种前兆完全没有。再来呢，我要再用搭配的遮瑕膏。经过我生病就是眩晕症之后啊，我对于整个人生的想法都改变非常非常多。我觉得今年因为眩晕症的关系，然后我做所有事情的想法都有点不太一样。生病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在想说，好，假设我真的没有办法好起来，那我还有非常非常多的事情想要做，但是我没有办法去做了，我要怎么办？我当时在躺在床上的时候，就是一直有这种很负面的想法，然后以至于我现在好起来之后，我就是觉得我要做什么我就要去做，就是我不想要再管旁边的人的想法，或者是所有人对于我做的事情的意见。当然我没有去做那些就是犯法什么事情，但是我对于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其实我本来就是一个对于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会去追求的人。但是我现在的想法可能是，我不想要再管任何人
对我说的话了。然后就想到很多人都会可能对于未来可能很迷惘啊，或者是什么之类的，就不知道自己以后要做什么，然后就觉得人生很没有目标怎样的。但是就是自从我生病之后啊，我觉得真的想要去做什么就去做，真的不要再管什么自己迷不迷惘，或者是管家人对你做的这件事情不理解、不认同，因为人生说真的就是短短几年，这个真的是我从生病之后体悟到的，因为在生病之前我完全没有这些想法，我就觉得人生真的短短几年，可能你现在才20岁，但是真的人生真的很难说你会不会明天就怎么样，或者是你会不会像我一样，就突然生个大病，然后就然后自己想要做的事情就再也做不到了。我要先来上粉底，我要用艾咪咪的这个素颜系列。我就想到说，现在不是大学生毕业嘛，然后因为我们公司有大学生，就是几个大学生在找工作，可能就不知道自己以后要做什么这样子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哇，现在大学生真的刚毕业，然后要去找工作，要去面对，公司开给你的薪资你不满意，或者是工作内容你不满意什么，我就觉得，哇，大学生好辛苦哦。为什么我讲我好像很置身事外？但其实我年纪就是跟大学生差不多，就是比大学生还要再小。不知道观众知不知道我年纪？我大概今年要21岁，我就开始觉得，其实人生真的没有什么限制。就比如说，我们从幼稚园念到小学，再念到国中、高中，再大学，然后有些人可能念研究所什么之类的。我觉得人生真的没有一定要这样。就比如说，大家都会说，哦，女生30岁就要赶快结婚什么的。我觉得人生真的没有一定的公式，所以我觉得大家真的可以不用，去觉得可能你身边的人现在在干嘛，哇，你要赶快跟上他的脚步。我觉得都不用，因为每一个人的人生本来就有自己的步调，本来就有自己要去做的事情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对于这件事情可以不用那么的担心，就是平常心就好了。在我人生当中，我遇过一个最没有照着这个公式走的，是在我高中的时候，国中的时候遇到的一个女生。然后那时候我是去参加技职班，技职班它其实就是有点像是一个礼拜让你去个1-2次一间高职，然后让你选你想要以后有兴趣的科系这样。然后我在里面就遇到一个女生，我去的是表演艺术，因为我高中就是读表演艺术嘛。然后我在里面呢，就遇到了一个女生，她长得非常非常可爱，皮肤非常非常白，然后很小只瘦瘦的，她真的长得超级可爱。然后她就跟我聊天，她跟我说，她都不用去学校上课，因为她是在家自习。然后我现在就是想到那个女生的时候，我就觉得，哇，她是我一直长到现在这个年纪遇到他是最没有照着公式走的人。因为大家可能身边或者是网络上很多非常非常多的人，他们都是可能高中毕业或者国中毕业就出国念书，但是这个女生她是没有去学校上课，然后她都是在家自习，要考试的时候她才去学校，或者是她甚至可以不用进班上考试这样子，然后她就是待在家里学音乐啊，学唱歌啊什么之类的。我当时就真的觉得太羡慕他了。不过因为这件事情，其实我觉得家里需要一定的资源才有办法让你做这样的事情。然后我当时就觉得哇，他太好了吧，他居然可以不用去上课，然后可以在家自习啊，请家教，然后在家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可以学音乐或者是干嘛的。我就觉得哇，他真的是我这一生当中遇到一个最没有照着
公式走的人，我们就有彼此加赖嘛什么的。然后他现在其实就还是一直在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一直在唱歌啊、玩音乐啊什么之类的。我就觉得哇，他这样子的生活真的很棒。你们看这款粉底的那个光泽感真的很漂亮。其实之前还蛮久有一部影片我跟大家分享过了。好，我们继续聊回来。除了那个女生之外，我其实在当学生的过程中，真的没有遇到什么再让我觉得哇大开眼界的人了。然后就是一直到我工作之后，然后我之前不是有在面包店打工嘛，然后面包店里面就有一个，他算是主管，但他不是到店长那种等级，他好像是乡里吧，就是店长、乡里，再来就是一些小员工，我中间好像还有什么协理之类的，但是我不太清楚那个。反正他其实就是没有做到店长的等级。我要现在定妆，用 Kit 的这一款，他没有做到店长的等级，但是他领的钱其实跟店长差不多，因为他做了蛮久的，他大概好像在那间面包店做了有没有10年啊，就是真的超久。我在跟他聊过之后，他其实也没有想要换工作，或者是他没有觉得这份工作让他想要继续升职或者是怎么样，他就是一直想要待在他这个职位，因为他这个职位领的钱可能跟店长差不多，然后做的事情又可以比店长还要少。然后他对我来讲，我会觉得很大开眼界，是因为对于我来说，我会一直想要不断的去追求，可能会让自己往上的事情，但是他没有，我就觉得哇，其实这样子的生活也蛮好的，因为自己很开心。然后我觉得有时候一直在追求一些东西的时候，真的会变得很累，然后你会不知道自己在追求什么。然后当时我就跟他聊天之后，我就觉得哇天哪，原来这个世界上有这样子的人。所以其实我觉得大家可以去打，如果你是大学生的话，我真的还蛮建议可以趁就是大学的时候去打工，因为你大学一毕业出社会之后，我觉得这些经验都是比较难得到。我觉得这些经验跟在打工的时候的经验又不太一样，所以我真的还蛮建议大家去打工，然后去认识多一点不同的人。我觉得如果我年纪再小，因为我大概是18岁开始打工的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如果我16、17岁就开始打工的话，会不会年纪比较小的时候的一些想法，或者是做一些事情，可以更成熟，或者是做法可以更不一样，我都会这样子想。反正这个主管他就是这样子，但是其实有一些可能比较追求，我一定要一直往上升，我一定要做到店长再上去什么之类的人来说，他们会觉得，这样子的人，他们没有办法理解为什么你要一直待在同一个位置啊，你不继续往上升啊，然后或者是你已经做了10几年了，你为什么不换工作啊之类的。但是对我来说，我觉得其实这样子的人真的过得还蛮幸福的。虽然我不知道他幸不幸福啊，对他来说，他可能就是好好上班，然后他也不需要去想说，自己想要做的事情没有做到，或者是什么之类的。就我觉得他过得很惬意，在我眼里啊，我不知道他怎么想的。在我眼里，我会觉得这个人他好像没有过多想要去追求什么，因为所有人，包含我自己，我都一直想要不断的去追求，一直想要往上，或者是一直想要让自己进步。但是在我眼里，他就真的不是像这样子的人，就让我大开眼界。然后后来我就觉得，其实人生好像真的不一定要有什么目标，或者是人生不一定要追求成功。然后我常在想，成功到底是什么？什么叫成功？因为不管你达到多大的成就，或者是不管你赚了多少钱，一定都会不停的去追求。所以成功到底是什么？你要说那个主管不成功吗？我觉得没有因为他
过得很自在。所以我后来就真的觉得，人生真的不一定需要有什么事情让自己去追求，或者是人生真的不一定要追求让自己什么脱离舒适圈啊什么的。我觉得人生就过得开心，不要犯法，不要做一些违法的事情，过得开心自在就好了。我觉得真的，自从我生病之后，一直都在让自己想要做这件事情，因为我真的不知道我什么时候可能会不见。接下来呢，我要来上眼影，我要用莉莉白瑞的这一盘，这一盘是2号，然后这一盘它这个最深的地方啊，我前几天发现它有一点发霉了，但是其他3颗都是好的，然后想说，那这一盘可能寿命有一点不久了，我赶快来用用看。我就不要用最深的那一盘好了，我要先用这个打底。自从我生病之后，我就开始有一点点贯彻这些想法，因为我想说，人生真的就是过得开心快乐就好了，就是你可能不需要去过多追求什么，可能你就是有一份让自己可以吃饱穿暖，然后过得快乐的薪水，然后真的不需要去追求什么。如果你真的没有什么目标，或者是你没有任何想要做的事情，我觉得其实这样子就好了，就不需要觉得好像身边的人一直都在不断的进步，或者是一直不断的在让自己变得更好。但是如果你不想要，那也没有关系，因为真的没有一定的公式，没有一定要怎么样。一些大学毕业的人啊，他们在找一份正职的工作的时候，就是都蛮急的。以我的经验来说，我会觉得找工作这件事情不要急，因为其实你一急之后，所有事情都会变得没有很理想。所以假设你现在大学毕业，然后你有在找工作，然后一直觉得自己怎么都没有面试上啊，或者什么之类，我觉得除了在检讨之余，就你可能在检讨自己的履历可能做得不够好，或者是在面试的过程中发生了一些什么事情之外，我觉得真的就是先不要急。我很建议大家，如果你现在还在念大学的话，我觉得可以去打工，然后可能先存一笔，你可能之后毕业会有1-2个月在找工作的那一个钱，我觉得可以先去赚那一笔钱。你也可以赚到2-3个月啊什么之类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前提就是靠自己，不要跟爸妈拿钱啊或者是什么之类的。所以如果你现在还在念大学的话，我会还蛮推荐你可以先去打工，因为打工除了可以认识很多人之外，让自己的眼界变得比较广之外，我觉得先存一笔钱留到你可能之后找工作的那2-3个月，因为工作这个东西真的是急了就不好了。因为像我当时毕业要找工作的时候啊，因为当时我才18岁嘛，然后也完全没有工作经验，所以当时可以找的工作真的不多。然后我那时候后来就进了一间公司，然后那一份工作我大概做了1年左右，但是因为那一份工作，让我觉得工作这个东西真的是不要急。后来我发现那间公司，因为它算薪水的方式比较不一样，就比较特别。然后在进去的时候，它很复杂的告诉你你的薪资要怎么算。然后反正当时我就想说，因为我找工作找蛮久的，然后我其实真的没有什么经历，然后真的也很少人会用我，所以当时我就进了那一间公司这样子。然后后来我就发现他们算薪水的方式真的很复杂。后来我大概做了3-4个月，我就有正式的询问说，请问薪水到底是怎么算的？因为我觉得薪水有点怪怪的。然后后来我就算嘛，那一个月其实就有少钱。然后后来因为我都知道怎么算了，然后几乎每一个月都有少薪水，然后就让我有点心痛，因为在进那间公司工作的前面3-4个月，我都不知道薪水到底是怎么算的。因为当时进去的时候就可能也不好意思，然后就觉得不想要问人家太多关于薪水的事情。但是
这个想法真的是错误的。如果你现在是刚出去打工啊，或者什么之类的，真的一定要把薪水每一个月都算好，然后真的有少就是要说，不要觉得很不好意思，因为那本来就是你应该得的。然后我当时就不禁的想说，天哪，我前面3-4个月感觉都有少钱。但其实我就是真的不敢去算，因为我觉得好像前面3-4个月少钱了，然后我已经过了那么久，还在那边跟人家讲。然后后来我就大概做了1年之后，我就离开那间公司，因为我就觉得怎么会一直少钱呢？几乎每个月都少钱，所以我就走了。所以找工作啊什么的，就是我觉得真的要看公司，就是看公司好不好啊，然后会不会有这种薪资上的问题？因为本来我们出去工作就是为了薪水啊，不然是为了什么？为了交朋友还是怎样？当然就不是啊，所以我就觉得一间公司你这样子每一个月都一直少钱，就是偏夸张，所以后来我就离开那间公司。然后其实我在那一间公司遇到还蛮多问题的，因为那一间公司我做了蛮久的嘛，然后我就一直遇到同事把事情丢给我做，然后因为我本来就不是很会拒绝的人，所以当时我在那份工作就是真的也是一直在帮别人做事这样子。后来真的觉得太痛苦了，就当时回家，因为年纪也小，所以当时回家就是都很不开心。但是那份工作我也撑了1年啦，所以我觉得工作真的是可以让人学到很多。不过其实我现在在工作上真的也是很不会拒绝这些事情，我也还在学习，就自己的工作不能自己做吗？一定要推给别人做？我当时就真的很不开心。后来有一次啊，还很好笑，反正那个人他就又把他的事情推给我做，然后我就有点算是跟我们主管说，哦，他的事情还没有做，因为其实我们那时候已经要下班了，然后他就是把他的事情丢给我做，然后我的事情也还没做完，所以我没有余力再去帮他做那些事情，然后我真的受不了了，我就跟我们主管说他的事情还没有做，然后因为我们主管那时候就站在我旁边，然后那个人他在就是离我们有点远的地方，然后我就是有一点算是小小的料杯啊，我就有跟我们主管说，然后我们主管就请他做，然后那一间公司如果你加班的话，他也是没有加班费用的，因为他就有点算是责任制的。那间公司其实是一间小公司，所以后来我就觉得，好像找一些大公司什么的还是会比较好，至少在薪资的部分不会一直有出错。所以大家如果有要找打工的话，尽量就是找那种比较大的公司去打工，不然我觉得小公司真的很容易出一些宝欸。我要先来画个眼线，我要来加个睫毛。今天真的都在乱聊欸，但其实主要就是想要跟大家说，如果你真的找不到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或者是人生真的没有目标的话，都不需要觉得很紧张或者是压力很大，因为我自身的经验，那些可能没有在追求什么东西的人，他们都过得很开心，所以大家真的不需要为了目标或者是找不到自己的方向，因为迷惘然后觉得自己很废啊，自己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些事情都不需要。我觉得很迷惘，但是你有一份工作，然后薪水啊、工作内容什么都是自己可以接受，然后每天都过得开开心心，这样其实真的很棒。但如果要考量到现实面啊，什么买房子之类，那个真的就没有办法了。我要来上睫毛膏，今天要用的是 Maybelline 的飞天俏防水睫毛膏，这支最近超级红的。先给你们看一下它的包装，它的包装做的真的很他们欸，超级欧美。然后它的刷头蛮特别的，它的刷头是做这种很像梳子的。然后我发现它这支睫毛膏没有什么纤维，
好像蛮长的诶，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刚买来它的膏体比较湿一点。你们看我有一些睫毛粘在一起，但是它没有我之前用的那个怡土的那么湿，它这个湿度还行。最近我发现睫毛啊，你用睫毛膏稍微这样压一下，它那个翘度会提升，它的效果蛮好的，就是很浓密又纤长，然后也没有让你的睫毛很纠结或者是粘在一起。我觉得它刷的还蛮根根分明。刚刚讲粒粒分明，它刷的还蛮根根分明的。我觉得这支睫毛膏的膏体比较轻一点点，然后它的刷头设计成这样，我觉得还蛮好用的。因为我之前很喜欢那一支 Cat 的那个睫毛膏，它的刷头也是有点像这样的，就比较不容易刷到其他地方。接下来腮红的部分，我要用这个我超级喜欢的这一颗哦，我在爱用品里面有跟大家分享过。我觉得在我们这个年纪啊，可能有 A 跟 B 可以选择的时候，你选择了 B， 那你在做 B 的这个过程中，可能发生了一些不如预期的事情，或者是做的没有自己预期的好，或者是发生了一些不好的事情的时候，可能都会想说，如果我当时选择 A 会不会比较好这样子。但是其实无论你选择了 A 还是 B， 你在做的这个过程中发生了一些不好的事情，你都会觉得是不是选择另外一个会比较好。所以我自己在做这种选择的时候，我现在都是我想好，真的决定好，那我选择 B， 我就不会再去想说，如果我选择 A 的话，我现在的人生会不会有什么不一样？我就是好好去做我做的选择，因为我做的每一个选择都是我当时思考过，真的认真思考过，想好我才做的选择。所以大家千万不要怀疑自己的选择，你们做的每一个选择都是有它的意义在，都是最棒的，不需要再给自己太大的压力。就是你知道人生真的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，说不定明天就怎么样了。所以大家真的就是好好的过生活，我们就是开开心心的过好每一天。我要来修容，用艾咪咪的，我真的超级推荐大家可以去看 Cindy 的修容法我觉得她的修容法真的很厉害，我现在都用她的那个修容法。那我要先去整理一下头发，然后我们就剩唇膏的部分，待会再一起来擦。好，那我要来擦唇膏，我要用黑兔的这一支唇泥，然后这个色号是4号。我记得我以前很喜欢它，然后有一阵子我很常擦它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后来我就没有再擦过它了，所以今天就再把它拿出来擦一次。还是很好看呢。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。今天最主要就是想要来跟大家聊聊天，因为最近毕业季嘛，然后可能大家都在找工作啊，压力很大，很迷惘等等的，就是希望可以把我的一些经验经历来跟大家分享。因为在我真的还没有生病的时候，我真的没有体悟到这些道理。然后我也希望大家的生活就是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的。希望今天这支影片有帮助到你们。然后大家千万不要觉得说自己怎么这么没有方向啊，或者是自己身边的同学啊、朋友都已经陆陆续续的找到工作，然后可能那个在你眼中是还不错的工作之类的。大家千万不要觉得自己怎么跟不上别人的脚步，或者是怎么落后了这样子，因为本来每一个人的目标，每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要做的事情都不一样。希望今天的分享有帮助到你们，然后我也很期待，可能3、4、5、6年后我再回来看这支影片，说不定我会有一些不同的想法可以跟大家分享。希望那时候大家还在看我的影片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，喜欢的话记得帮我点一个喜欢，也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帮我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来追踪我的 IG。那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